走了走了，又弄一块儿。第89天2万块钱又花水了，别说这拿鸟花钱可快。哎呦啊，这个开阳啊，你看嘛，这儿盖个别墅，2层的小别墅也是养鸟用。我得转上头看看哈，看看哈，这边也是个小别墅，这边个人的一个小池塘，门口一棵柿子树，这里边这棵是啥核桃树，这棵是核桃树，然后这小别墅，3层的小别墅，2层养的鹦鹉还是。这边还有一个葡萄架，还有石榴，哎呀，真漂亮。这边养几个小鸡儿呀，这2个鸡蛋。哎呀，这惬意的很啊！我就你这个小院一盖就人生赢家了，还分头啥不用干了，养老去了。还给人家100万呢啊，30多了，可以享受养老生活了。91年了，俺也是91年，俺这样90年了吧，这是。看吧，91的小羊。不老，这是俺的理想生活，你已经实现了。哎，俺还有点奋斗。市里边买房子咋？这不比市里边的房子好得多。这大别克，啥都有。哦，前面这个院还这么大，这得有小1亩地了，这整个院子。这是前院。你给人看，咱看看，跟刘姥姥进大观园似的。这是他整个一个房子的一个全貌，转过摄像头看吧。转过摄像头拍一下啊，拍一下他这个房子的全貌。啊，你看多漂亮！这边小花园，忙的没不知道，随这小花园闹一打理，热闹的。然后你看这外边，这个门，外边一个厕所。哎，停小车。咱往哪里啊？我再把咱那小院拾掇吧。主要俺那地方没那大，没他这个地方大。余兴这一片还是好一点，属于县城，小县城580年。给上牛，俺那属于上牛市，这地不能随便建。这县城里边还是好一点，早几年。好一点，这2年也是查的比较严。好了，不给大家拍了，眼红，又转哈，收这么多鸟，就这样啊。大有小，小的多一点，大的少一点，2个难放。溜溜转，基本上就是那鸟了。小太阳真是到尽了。你看，这边一个盖的3层的小别墅，也是用来养鸟。这边是一个小池塘。门口一池塘，有自己的家的地，门口一棵柿子树，2层小别墅。哎呀，真是30来岁，人生赢家，奋斗吧，加油！还是那句话，喜欢小鹦鹉的鹦鹉爱好者，给主播点关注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